像是淡季，冬天是淡季啦。然后今天刚好是平日，所以人超少的，人超少。我来的又比较早，就是进园之后，除了司机大哥，没有看到任何一个人，就很爽，有种包场的感觉，你知道吗？
馆，就是说真的有人像我一样倒霉吗？我专门来看小熊猫的，结果小熊猫馆就是好像要搬一个地方，然后搬的那一个地方呢，就还没装修好。我刚刚去问工作人员，工作人员跟我讲说，哦，小熊猫馆明天就开了。我说明天开，今天不开。他说他今天不开，好吧，就是命中注定跟小熊猫没有缘分喽。哦。这个地方恐鸟人士千万不要一个人来。有人可以看得到我眼角的泪水吗？就是真的很可怕，你会觉得这个地方有一半几乎可以说是地狱，因为他们很多的禽类动物是散养的，也就是说它会到处飞，不一定会攻击你，可是它会到处飞，有可能就直接飞到你的眼前来。我觉得一整个。我下次一定会找人陪我的，一定会找一个可以帮我赶走他们的人。
觉得我在这里都不敢大声讲话，怕吵醒他们。所以呢，总的来说，我觉得北京大兴这边这个野生动物公园其实很适合带小朋友来，因为这里有很多可以让小朋友去互动的一些设置，包括像喂食啊，还有一些科普教育。而且我确实在就是路上有看到超级多带小孩子来的家长跟阿伯阿嬷，这边包括租借婴儿车，还有一些小的电瓶车的租借，也都非常方便带小孩来的家庭。但是我觉得它唯一的 bug 就是鸟真的太多了，散养的鸟真的太多了，就是有禽类恐惧症的人真的不要一个人来，不然就会跟我一样一度肾上腺激素爆炸，然后整个人热到想要脱外套的那种紧张跟恐惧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是这个样子。如果你喜欢这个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帮我点赞加分享，更不要忘记关注我哦。我是安娜，我们下期再见。